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詹姆士。好，今天要来分享的是 Wii 的维修。因为詹姆士呢最近乱翻了，翻到10几年前的这个 Wii 的主机，好想说放着也是放着，把它拿出来玩一玩好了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因为之前有被小朋友摔过，这个有时候会按下去没有回馈感，好像卡卡的，所以詹姆士已经把这只呢拆开，然后维修好。你看，现在这个算是正常的，那之前是这样按下去完全没有声音的，它现在会有咔咔咔咔的声音。好，应该是里面那个矽胶垫卡住。好，那我们再来拆开一下。那我们今天来拆这一只。OK， 那它要拆呢，主要是从电池盒这边，它这边有4颗螺丝。比较麻烦的呢，它要拆螺丝是人字形的。那詹姆士是用这一个人字形 Y 2.5这一个 Y 2.5，好，核对一下，没错 ，OK， 我们就把它给螺丝给拆下来。总共有4颗，1、2、3、4，这2个比较深的话会比较难拆一点，它比较深进去。詹姆士呢是先把它进去卡到之后，然后这个电动螺丝刀呢不要插太进去，插一点点。就可以直接转，这样就可以拿出来了。因为那边机壳的关系会比较深，所以用这个方法。好，另外这边也是一样，先对到螺丝孔咬住之后，来插一点点就可以让它逆时钟旋转。好，现在就拿出来了，2颗，总共有4颗螺丝。只用一般起子也是可以的，詹姆士是很难的一直转，得用电动工具。因为科技始终来自于懒惰，不是吗？好，那接下来比较 tricky 的呢，是这边怎么拆呢？你要有一个这个叫 prying tool， 叫做好像撬棒，是不是？好，那它这边还有一个卡榫在十字箭头这边左右，还有一个卡榫，所以你用这种撬棒下去，把它卡榫给打开。好，这边已经开了，右侧已经开了，我们再开另外一侧。OK， 全部2边都开了，就可以把它的上盖给拿起来。上盖是这样子，那可以看到刚才的卡榫呢，就在这边。这边是十字再上去一点点，看这边卡榫的位置。然后詹姆斯把它大致排了一下，大概是它的分配是这样子。那这些都是可以拿起来的按键。
这个是 LED 灯，它上面这个塑胶，这个也可以拿起来，所以呢，我先把它拿起来，好，这样比较好作业。全部都拿起来，这是矽胶垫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应该是纸的膜吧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前面是红外线，这个是喇叭，你把它从这边直接给抽出来，好，那就可以分离了。前面这个黑色呢是红外线的盖子，那会卡的地方就这个地方。那下面有一个，看一下啊，下面这边一个矽胶垫，它是要 touch 这边，才能跟下面的基板感应。可能这边有卡到其他东西吧，所以把它重新组装回去的话呢，应该就可以了。然后大概看一下后面的 layout 是这样子。好，那从这边把它两侧卡榫拉开呢，可以看到里面。所以主要是检查这一个矽胶膜有没有移位。OK， 然后再把它卡回去。好，那这样我们就把它给装回去喽。照原本拆的方式把它装回去就可以了。把它塞回去。我们按一下，应该是 OK 的。因为之前原本是按下去完全不会有按到的感觉，就是卡卡的，好像有什么东西塞在里面这样子。现在是 OK 的。然后接着呢，詹姆士呢是采取把这些按键呢先放在上盖这边再盖下来。那如果你是先排在这边，再这样盖的话呢，会弄非常的久。所以呢，把十字键放回去，这个电源键放回去。你这个不用担心会放错，你看它这个都有做那个防呆的缺口在这边。好，再来这边是加号，加减它有做防呆，所以你也不怕放错。你看刚好图形是不一样的。插槽，来减号在这边。中间这个防止
这个细胶垫给盖回去，然后中间这一个 A 按钮 A。然后詹姆斯其实是想要买 Switch 的，后来有找到这个 Wii， 就想说先顶着玩一下好了。那 Switch 后面可能会有2代或第3代出来，然后降价再买吧。不用一直要急着买最新的。好，再来是下面的1按钮。2的按钮。一样把细胶垫盖回去。好，这一个有点像纸纤维的这个喇叭膜给盖着。好，接下来是这个 LED 的盖回去。OK， 那我们再从上面这样盖下来，这样会比较好操作的多。最主要前面2个卡榫要先把它卡好。好，再按一下这个 B 的按钮 ，B 的按钮，它有回馈感，不是像之前按下去死死呆呆的。然后检查一下正面的按钮 ，OK， 它有回馈感，它不会按下去就沉下去，起不来，这样子就可能要重新装，它都会反弹。好，这样就应该就可以了，就把它给再锁回去它的螺丝。那如果你要自己拆的话，应该不难，只是这个它的螺丝是比较特殊的螺丝，你可能要去买一下这个人字形的螺丝起子，才能把它拆开。好，那这边比较深，锁个几圈之后呢，再用电动螺丝刀把它锁紧。好 ，OK， 换另外一颗。这样就完成了它这一个 B 按钮的拆装，这样应该就 OK 了。好，那Wii就可以生龙活虎了。OK， 那今天呢比较有难度应该是这个人字形的这个螺丝头吧，可能要找一下才找得到。那这个是 Y 2.5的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就见喽，拜拜，我是詹姆士，拜拜。